韩国瑜红包发到一半，左手拿出手帕遮住嘴，用力咳了一下，赶紧转过身去，又咳了几下，接着拿起水灌了几口，想要舒缓咳嗽。可是中医师提醒，水喝的不对，反而会有反效果。我今天忘记喝水，我全部喝完，一个晚上喝完不行，大量水一下进来，我们的电解质就会什么降低，所以你的那个氯化钠啦，就是我们吃起来盐盐咸咸的那个钠就会太少。 你就会什么？有时候会抽筋哦。水要喝对温度，喝对分量，不然过多的水分累积体内，反而会积痰。中医师公开止咳的秘方，像是白萝卜蜂蜜、萝卜葱白汤以及红糖姜枣汤，都有止咳化痰的效果。对不起。 韩国瑜选前到现在，咳嗽超过3个月都没有好。中医师提醒，苹果、香蕉、葡萄等酸甜的水果，还有鱼虾、螃蟹等刺激性海鲜，以及生冷油炸的食物，最好都不要吃。至于橘子到底能不能治咳嗽，中医师这样说：感觉喉咙看有烧灼感，这时候其实是可以吃橘子，还有点黄，但是它还是偏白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橘子就什么，就尽量就要吃那种把它烤过的。不同咳嗽，橘子有不同的吃法。韩市长拼高雄市政，没有时间好好休养，但只要掌握止咳秘方，避免禁忌的食物，咳嗽自然慢慢会好。